身为朝廷命官，只当维护法纪，申明是非，黑白之间绝无灰色，何谓开封府五不得？一不得怯懦，二不得贪污，三不得滥权，四不得徇私枉法，五不得逞一时之快。我只是帮你不帮亲。世间事不是非黑即白，是确有灰色。人情分善恶，世间罪孽皆因有人贪真痴爱护欲。若然律法不将放纵私欲，人间就会变成地狱。我弹坏谷，令生得精彩，死得痛快。你知百年之后到底是本官定是神医，你会变成千古罪？该点判就点判。包大人，你公正严明，何须多虑呢？随心而行便可。何未升，恶未断，怎可以一句断人生死？杀人填命，欠债还钱，那是千古不变之理。